原来你们还能在这个点刷到我都以为我快凉了呢。今天我猜你们的左脚一定是搭在右脚上的，如果猜对了你们就吱个声，要是没猜对请拍张眼前的照片发在评论区，让我看看有多少人还没有躺上床。话不多说，直接进入今天的主题吧。依旧是我们的老熟人毛衣哥，此次他徒步来到下完初雪的森林中，由于自己已经好几天没有挨过冻，这几天心里直痒痒，于是他决定再来一次说走就走的露营。当他穿过眼前茂密的松树林，毛衣哥径直地走向一棵倒塌的大树前，经过一阵深思熟虑之后，当即决定在此安营扎寨。自古以来都说羊毛出在羊身上，所以此次搭建的庇护所也不例外。树干上劈砍下来的松枝可以用来当床垫，细一些的树干则用来搭建庇护所框架，主打一个自产自销。待他搭建好庇护所的主要框架，这点工作量也使他有些许疲惫。将祖传的小毛毯平铺在地面上，毛衣哥简单吃点小零食补充体力，等身体稍作休息后，他才继续完善庇护所的搭建。考虑到最近气温骤降，为了保证自己不会冻死在这荒山野岭中，庇护所的棚顶需要密封得严严实实的，而用到的材料则是这些已经干枯了的松树枝，只需将它们用手斧一点点劈砍下来，便能把它们均匀地铺设在屋顶上。待屋顶被厚厚的松枝完全包裹后，毛衣哥看着四处透光的屋顶也忍不住笑了。好在这个季节不会下雨，这让他丝毫不用担心漏水。解决完今晚过夜的居所，好巧不巧，此时天空下起了小雪。为了避免自己身体的热量会快速流失，毛衣哥用斧头劈砍了些许碎柴，将门前的火堆给迅速燃起，好让自己能够有个温暖的居所。趁着火堆持续燃烧的时间，他用斧头削了一根木签，随后拿出带来的新鲜牛肉，只需将它串在木签上，放置在火堆旁，便能靠着火堆的余温小火慢烤。就在烤制牛肉的期间，毛衣哥再次来到丛林中，收集了更多的松树枝，将屋顶又多加铺设了一层，从而确保屋顶能够更加保暖。等屋顶的缝隙密封得越来越小，忙碌了半天的他也感到了一丝饥饿，回到屋内喝上一大口纯牛奶，再吃上一块1分熟的牛肉，保证让身体快速恢复能量。随着森林里的雪花越下越大，周围很快便覆盖在积雪之下。趁着积雪还未完全覆盖地面之前，毛衣哥来到一旁的丛林中，开始收集取暖的柴火。毕竟自己只是体验雪地露营，而不是真的玩命，自身还是需要保证安全的。给火堆添置更多的柴火后，现在终于可以好好的坐下休息。整理整理自己的秀发后，便可以躺下小憩一会儿。待天色渐渐暗了下来，毛衣哥简单啃了2口牛肉，而后趁着天还没完全黑，又去森林里收集更多的干柴，以确保火堆能够持续供暖。但为了能让火堆更加有效地提供热量，他在火堆前搭建了一个3角框架，外侧再用原木堆叠起一面挡风墙，这样就可以把火堆的温度反射进庇护所中，让屋内更加暖和一些，同时还能防止寒风吹入。做完这些后，天色也完全黑了下来。毛衣哥将门前的火堆燃烧得更旺，铺好今晚过夜的睡袋，在雪地露营的第一晚就正式拉开了序幕。隔天一早，天蒙蒙亮，毛衣哥早早的起了床，将门前的篝火重新燃起，让自己的身体快速暖和起来。待火堆燃烧正旺的时候，他拿出昨天未吃完的牛肉，将它重新放置在火堆旁加热，只需等待10几分钟的烤制，便能吃上这硬核的早餐。等他吃饱喝足后，此次的露营体验就算完美结束。毛衣哥收拾好自己的行囊，在看了最后一眼这间荒野小家之后，便踏上了回家的归途。